B 站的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你们的佳哥孟佳。咕啦！你给我乖乖待在沙发上，伸出你的膝盖。Who's that girl that's looking back at me？ 世纪纷乱，我独闯，独往人间走一趟。首先，我想过来看一下，现场证实一下中国 boy 跟我们的小齐到底长得有多像。嗯，像双胞胎的思想呀。然后还有就是我也不是一个特别会跟长辈相处的人，因为我也是从小离开家里在外面住宿学校啊，然后到国外什么的，所以就想学习学习。我也蛮想更走进一步了解 B 站。麻辣火锅还是清汤火锅？麻辣火锅，因为我是湖南人。健身还是美食？美食。辣妹。是哪些方面是辣妹？哪些方面都是辣妹。组团还是 solo？过，我太难了。游戏区，一半一半。我觉得我有社交牛杂症，分时间、地域、人的。最近一直想做但不敢做的两件事是什么？去旅游。不敢做的原因是因为没有时间去旅游。谈恋爱，没人呢。Free。现在这时刻，闭眼深呼吸，拥抱着自己。他会觉得你敦煌真美。回家吗？几点飞机？造房节目。搭房子，一起去造一个属于自己的窝，就是自己的家啊。我能不选择跟他们一起居住的话，我觉得会可能会更好。为什么呢？就是我是一个在生活上会让人家担心的人，因为我不吃米饭，我也不爱吃。对于长辈而言，这个不喜欢吃的孩子就特别让人头疼，他们每天在家担心左担心右什么的。而且我是希望他们能有他们自己的生活，因为从小到大他们都一直把所有的心思都放在小孩的身上，那我们既然都已经长大了，可以照顾自己的时候，就更多的希望他们的时间能放在自己的身上，去关注自己，然后想去做一些自己想做的事情。屋檐之下这档节目呢，真的是一个非常温暖的节目。如果你要是不晓得在家里怎么样跟老人家相处的话呢，可以多花一点时间来看一看屋檐之下这个综艺，是吧？了解一下老人家们在另外一个层次上面呢是都在想一些什么东西，好吧？大家赶紧点击起来看起来。 B 站打开搜索屋檐之下。